阿星还不起床？是哦，都8点了，人家都去上班了，你还在床上，一夜没睡好啊？外面还在下雨呢，都几点了还不煮早餐？这个点你才刷牙洗脸？早餐煮点白粥。天天省吃俭用，也不见你存到什么钱，存不到钱。我拿2500的工资，我都存了1500啊！你说我存不到钱？你放米的时候有没有检查有没有湿纸啊？知道了，放心吧，我煮东西你还不放心？你怎么每次煮粥都放1锅水啊？放1锅水就不用买水啦，就可以解渴了。天天吃萝卜干怎么有力气走路啊？什么叫天天吃萝卜干呢？晚上在吃肉吗？那你大白天你吃什么肉啊？你又没有实力。